陈乃明预防医学慢性咳嗽的原因及照护指南。许多人可能都有喉咙不舒服、久咳不愈的经验，往往吃药之后还是不太有效果。其实，当您有慢性咳嗽的情况时，应该要找出原因，对症下药才能有效治疗。慢性咳嗽的常见原因包含：1. 鼻涕倒流； 2. 胃食道逆流； 3. 气喘； 4. 支气管炎； 5. 感冒未痊愈。接下来就让我们来进一步的了解各项咳嗽的原因以及照护建议。因为鼻涕倒流导致的咳嗽，通常在早晨起床及夜间平躺时。症状有咳嗽、鼻塞、鼻子痒、喉咙感觉有异物。建议保持良好的睡姿，避免平躺，可以将床头稍微抬高。胃食道逆流导致的咳嗽，通常在进食后及夜间平躺时。除了有胸闷、胸痛的症状外，还合并有打嗝、久咳不愈、讲话沙哑的症状。应该尽量避免在吃饱饭后立即平躺。因为气喘导致的咳嗽，在遇到天气变化、夜间及凌晨或接触过敏源时就会持续咳嗽。症状有咳嗽、流鼻涕，类似感冒症状。建议保持远离过敏源，避免接触冷空气，适时使用吸入器。因为支气管炎导致的咳嗽，通常是在吸入冷空气、烟味及脏空气时。症状有咳嗽、咳痰、呼吸短促、呼吸道黏液增多。建议避免吸入刺激性气体，保持室内空气清新，远离吸烟环境。因为感冒未痊愈导致的咳嗽，通常是在感冒后期。症状是干咳、喉咙痒，感觉有人在搔痒。建议多喝水，避免过度用力清喉，适时就医以了解身体状况。陈乃明预防医学关心您，欢迎持续关注家和健康频道。